大家好，我是罗富强，欢迎来到富强观察室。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明明俄军火力强大，为什么不将战略要塞阿夫迪夫卡夷为平地？我们想不到的是，在俄军的第二阶段作战行动中，阿夫迪夫卡比马里乌波尔钢铁厂还要难打。在西方向乌克兰提供重型武器之后，乌军向顿涅茨克市中心主要炮击开始了。乌军重炮的射程为70到75公里。近日，其炮兵对顿涅茨克进行了野蛮炮击，毁伤严重。乌军在顿巴斯控制区中的防守工事最坚固的是阿夫迪夫卡、马林卡和皮斯基，他们是对顿涅茨克炮击以及快速进攻的理想跳板。作为援助的一部分，俄罗斯应该向卢甘斯克民兵转让最重的马尔卡自行火炮和郁金香迫击炮。这些重炮专门用于摧毁钢筋混凝土掩体。由装备不良的民兵部队直面阿夫迪夫卡的坚固乌军防御是不现实的。如果要切断补给线路并将其带入包围，必须大规模动员起来撤离行动迟钝的居民，但这是行不通的。于是乌军充分利用了这一点，并把大批装备隐藏在贫民区。这就是乌军开战以来的最常用战术，把本国居民当成肉盾。当地乌军的火力非常强大，不仅已经收到北约国家转让的155毫米大口径火炮，而且还有远程的火炮和龙卷风火箭炮。这些火炮均对俄军推进产生了不利影响，所以顿涅茨克遭受了自冲突开始以来最强大的炮击。乌军在短短2个小时之内就向顿巴斯发射了300多枚重炮炮弹，包括火箭弹。城市居民整天躲在地下室里和地下防空洞里，不敢出门。当地民兵说，自2014年冲突以来，整整8个年头中就没有发生过如此激烈的炮击。顿涅茨克民兵部队不得不向俄罗斯方面求助，要求莫斯科增派盟军。这就是阿夫迪夫卡的战场状况。阿夫迪夫卡是一个工业重镇，有多家大型化工厂和焦化厂。20年前，阿夫迪夫卡只有37000人，其中87%的人讲俄语，12%的人说乌克兰语。与此同时，23000人认为自己是乌克兰人，12500人认为自己是俄罗斯人。阿夫迪夫卡那些工厂的地下也有亚速钢铁厂一样的庞大地下堡垒。储备的物质也许比亚速钢铁厂不少，但其实俄军拥有的火力比乌军强大得多。在哈尔科夫附近，俄军的火箭弹竟然连续持续了2个小时没有停止，红色的光芒在夜空中，地面在摇晃，离现场2公里外的5层楼房子都一直在摇晃。这就是俄军部队猛烈进攻的方式。但为什么俄军指挥部没有下令将阿夫迪夫卡夷为平地呢？最根本的原因就是因为阿夫迪夫卡的那些工厂不像是马里乌波尔那样的亚速钢铁厂，这里主要是化工厂。如果实施猛烈的火力打击，很有可能引发化学爆炸和严重的污染，结果不亚于化学战。这就将对被当成肉盾的平民造成极为严重的伤害。同样，如果风向不利，也会对俄军自己造成严重伤害。面对这样特殊的战场环境，俄军还真不好弄。那么，看来俄军只有再次采取围而不打的战法。首先是把那些工厂围他个水泄不通，让守军成为困兽，慢慢消耗他们的意志，最终逼迫他们投降。在我看来，俄军这一次的围攻显然将会更加谨慎，慢慢来。反正俄军的战争预期时间大概率是持续到年底，因为拜登也证实了普京的战略目标，要把仗打到年底，以此分裂北约。当然，俄军也不会只是包围而不采取行动，他们还会采取诸多的针对性的进攻行动的。我相信不少网友也有自己的妙计，不妨留言，大家一起交流一下。好，本期话题就到这里，下次再见。